小时候我小叔在后山抓了一只母黑熊，他把黑熊的爪子牙齿都拔掉了，还把母黑熊关在他屋里养。每到晚上我就能听见母黑熊的叫声。转眼过了几个月，我家母黑熊生了3只黑熊仔，这3只黑熊仔长得很怪，尤其是头顶的绒毛有点像人的头发。我爷笑着说，把黑熊仔养大，剥皮卖肉能赚不少钱。我爷话音刚落，母黑熊就抬头看了我爷一眼，他看我爷的眼神透着凶狠，像是听懂我爷说话，但这凶狠的目光也只有短暂的几秒。当我爷看向母黑熊的时候，母黑熊又把头低下，他像是故意避开我爷。我奶脸上也露出笑，他笑呵呵地说，等有了钱，给春山娶个漂亮媳妇儿，要会读书写字的，有文化的。春山是我小叔的名字，他天生残疾跛脚，个子还很矮，不到1米。我小叔此刻死死地盯着3只黑熊仔看，他阴着脸说，都杀了。我爷我奶皆是一愣，他俩互相对视一眼。我奶小心翼翼地开口，春山，你这是咋了？你要是嫌这3只黑熊崽烦，就把黑熊崽拿我和你爹屋里养，让你眼不见心不烦。我奶话音刚落，我爷在一旁应和道，黑熊崽养大能卖不少钱，咱家有了钱就能给你看病了。我小叔的手紧紧握拳，像是在隐忍什么，然后恶狠狠地说，这是畸形熊崽，根本养不活。你们仔细看，这3只熊崽的爪子、嘴都是畸形。因为小叔的2只脚是畸形，所以他很讨厌畸形的东西。我奶愣了几秒，畸形熊崽也能养大，也能卖钱。没想到我小叔就气得直跺脚，他朝着我奶大吼，把畸形熊崽杀了！你要是不把畸形熊崽杀了，我就把家里的房子烧了。我小叔说完这话，直接进了围栏里，他把3只黑熊仔都抓了起来，扔到围栏外面。3只黑熊仔差点被活活摔死。很奇怪，我小叔这么做，母黑熊竟然没有攻击我小叔。母黑熊盯着我小叔看，我第一次在黑熊的脸上看到笑的表情。母黑熊在笑，像是什么奸计得逞了。我奶说，春山，你糊涂。说完捡起了地上的黑熊。我小叔阴着脸，畸形熊崽养不活，还不如杀了吃肉。我小叔说完这话，就抢我奶手里的黑熊仔。我爷拦着我小叔，几个人撕扯在一起。我也不敢上去帮忙，只能站在原地。我总感觉有双眼睛在看我。我顺着视线看过去，就看见母黑熊在盯着我看。他看我的眼神透着贪婪，他的口水都流下来了。我本能地感到恐慌，下意识地往后退了几步。母黑熊像是看出我的胆怯，他的眼神里闪过一丝得意。我小叔终于从我奶手里抢下一只黑熊仔，他把黑熊仔活活掐死，然后把黑熊仔的皮剥了下去，直接把肉扔进锅里煮。很快锅里的肉熟了，满满一锅肉汤，肉汤上面飘着厚厚的油，味道很香。我下意识地咽了咽口水，我想喝肉汤，但我不敢说。很快满满的一锅肉汤就被我小叔吃干净，只剩下一些咬不动的骨头。他随手就把骨头扔进围栏里，母黑熊把骨头吃掉，母黑熊咬骨头的声音嘎吱嘎吱，这声音听得我后背发凉。我爷气得直跺脚，春山，谁让你把骨头喂黑熊的？这黑熊一旦沾了荤腥，是要吃人的。这黑熊自从被抓回来，我家就没喂过肉，甚至连骨头都没喂过，就是让黑熊断了对肉的念想。我小叔皱了皱眉头，爹，你怕啥？这黑熊没爪子也没獠牙，还没咱家养的猪大，你不用害怕。我爷被我小叔的话惹恼了，我头一次看到他这么的生气。我爷从仓房里拿出绳子，直接把我小叔绑了，关到西屋。老婆子，快把村里人喊来杀黑熊。我奶愣了几秒，老头子，你把母黑熊杀了，这刚出生的黑熊崽可咋办？我爷叹了口气，顾不上那么多了，留着他早晚是祸害。我爷话音刚落，母黑熊就抬头看了我爷一眼，他突然干呕，把刚才吃进肚里的骨头又都吐了出来。母黑熊还躺在地上来回打滚，像是肚子疼。我奶先是一愣，然后笑着说，老头子，你快看，这母黑熊吃不惯肉，它吃肉吐。我爷皱紧眉头，他看母黑熊的眼神半信半疑的。母黑熊在地上打滚，他背对着我们，根本看不见他的眼睛。没过一会儿，母黑熊又爬了起来，他看了一眼吐出来的骨头，然后缩到角落，很是胆怯地看着骨头。我奶说，老头子，这母黑熊已经吃不惯荤腥的东西，还是养着吧。我爷皱了皱眉头，他仔细盯着母黑熊看了看，然后开口说，再拿新鲜的肉试试。我爷话音刚落，我奶就变了脸色，哪有新鲜的肉？我家穷，一年到头吃不上一次肉。我爷说，把家里的母鸡杀了。我奶愣了几秒，
咱家就2只母鸡，还指着母鸡下蛋呢。我爷皱了皱眉头没说话，他直接进了仓房，拿了把刀出来。他把我家母鸡杀掉，母鸡的脖子一直流血。我爷把流血的母鸡扔到黑熊面前，黑熊的眼睛缓慢地转了转，他凑到母鸡旁边闻了闻，像是闻到什么难闻的气味。黑熊竟然干呕几声。见黑熊不吃母鸡，我爷的脸色稍微缓和一点。我奶急忙进了围栏，把母鸡拿出来。好好的母鸡就给杀了，多可惜。我爷说，这鸡肉先挂在仓房里，留着过年吃。我奶点了点头，他拎着母鸡进了仓房。我爷转身进了西屋去看我小叔。院里只剩下我自己，我坐在板凳上玩。我看见母黑熊正死死盯着仓房，他的嘴上又有口水。母黑熊像是察觉到我在看他，他扭头看我，看我的眼神透着凶狠。他从来不敢用这种眼神看我家里人，唯独敢这样看我。我不敢独自待在院里，就跑到仓房里。我奶正在仓房里做饭，她对我说，小福子，把熊崽给母黑熊送过去，小心点儿。我把地上的2只黑熊仔抱起来，我抱着黑熊仔走到围栏旁边，小心翼翼地把黑熊仔放进围栏里。母黑熊爬到黑熊仔旁边，它用鼻子嗅了嗅黑熊仔身上的气味，然后抬头看了我一眼。它看我的眼神透着阴险，像是在算计着什么。